来，那我们呢，今天呢，很快的先来帮各位复习一下上礼拜讲过的温标换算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上礼拜有跟你们介绍过，温标换算实际上它就是一个变化上成等比例的现象。所以我们说呢，如果呢有两个单位，一个叫做度 C， 一个叫做度 F， 对不对？所以如果度 C 呢，在沸点的时候是100，而度 F 在沸点的时候是212，所以在冰点的时候，度 C 是0度 C， 而度 F 是32。所以我们说在这里，从0度 C 到100度 C， 它的意义指的是从冰点到沸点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已经符合了一个东西，叫做什么呢？相同单位摆同侧，对吧？而相同意义的把它摆在同一层，对吧？所以变化比例要一样。所以什么叫变化比例呢？简单的说，我如果从这里0上升到沸点，我会增加100个，对不对？100个小格子。而在这里是32度 F 上升到212度 F， 它只增加了180个小格。所以变化比例要一样。所以简单的说，如果今天我这里增加100度 C， 另外一边就要加180，对不对？所以比例上是不是度 C 只要加5度 C， 度 F 就要加9度 F？ 所以呢，我们说啊，那40度 C 相当于几度 F？ 所以呢，看好喽，它变化比例要一样。所以来在这里，100是全部的变化，而这里呢，它只变化了40。所以呢，我们说变化的比例要一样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说啊，100减0分之40减0，所以这是什么？变化的比例嘛，对不对？要等于另外一边一样变化的比例，所以就会等于什么呢？212减32分之这个温度不知道，但是我知道它的变化是从32往上跑的，所以要度 F 减32，对吧？所以上次我跟你们讲一个口诀嘛，就是怎么样？相同温标摆同侧，相同意义摆同层，而且上减下比中减下要等于另外一边的上减下比中减下 ，OK 吗？好，所以这个没问题吧？所以呢，来上减下比中减下等于另外一边的上减下比中减下，所以我们说度 F 就会等于多少？来，所以呢，这里呢一直都在考验各位的数学功力哦，如果你们的数学呢，计算能力还不错的话，就知道数字越小越好算。所以100跟再来180相消之后就是5跟9嘛，两边同时乘20，直接先消分母，对吧？所以5跟40消完之后剩下8，再来9移过来98 72，所以最后负的32移过来变正的32，所以我们说度 F 会等于104，OK 吗？所以我们说40度 C 的时候就是104度 F， 所以像摄氏温标换华氏温标就是这样子换。那呢，公式也跟各位讲，如果今天我这里有一个温度叫做度 C， 这里有一个温度叫做度 F， 对不对？所以一样的，上减下比中减下要等于另外一边的上减下比中减下，所以我们可以得到一个式子，就是什么呢？100分之度 C， 这100其实是100减0，而这个度 C 其实也就是度 C 减0的意思。那它会等于什么呢？180，这个180就是212减32，那当然也会等于度 F 减32。所以上次我跟各位导过公式，所以我们说度 C 会等于什么？这里一样，数字越小越好算，所以这里5，这里9，所以度 C 就会等于9分之5的度 F 减32，对不对？有印象吗？所以我们说，那度 F 会等于什么呢？度 F 就会等于5分之9的度 C 加上32，OK 吗？好，这里没有括号了哦，只有上面这一组有括号，下面这个是没括号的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上次已经跟各位导过这一种，所以我们接着来看一下，其实这里呢，它有一个比较难的变形，因为呢，这个比较难的变形，实际上跟各位以前所学的数学那么一点点关系。那因为这种题目算是比较少
边特别讲一下。那我说呢，如果有一个直角坐标系长这个样子，好，有一个直角坐标系长这个样子，好了，没有歪太多了，好吧？来，那我们今天呢，如果这里呢有一个2元一次方程式就这样子横过去了，所以我们说这里啊 ，y 轴这里 x 轴，来各位看一下，如果这里呢通过的点叫做什么呢？通过的点叫做0、3，这里通过的点叫做-2、0，所以来很快哦，请问一下，假设这里有一个点，假设这里有一个点，我不知道是什么地方，但是它的 y 坐标是303，而这里也有一个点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怎样？好大。对啊，大一点嘛。来，那这里呢？303。不要嘞。我偏偏要换到 x 去。好，那也是-300。来，所以各位很快速的把这2个格子求出来。对啊。干嘛不要？这以前不是有教过你们？有啦。有吗？有啊。来，再复习一次。来，这个东西实际上，来，还记不记得你们学过这个东西？有。x y x -2 0 0 3，所以 x 加2 y 就要加3，所以呢 x 现在不知道怎么样 ，y 现在是303，所以这里直接加，对不起，这里303，所以直接加300，所以这里加300，上面就要加200，需不需要算？不太需要算，所以这里就是200嘛，对不对？再来，那这一个嘞 ，s 是-300，所以从0到-300，这里总共减了300，所以下面这里就要从3开始算，到这里要减多少？上面加2，下面就要加3，2比3，2比3，所以-300就要比上多少才会是2比3？所以是负的450，对不对 ？OK 吗？2比3等于300比多少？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这里是负的450，所以这一个当然就是多少？负的447，对不对？因为它从3出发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们不要把这个东西想得太难，不要把这个东西想得太难。如果今天呢，我们呢再换另外一条线，因为你们呢之后可能会遇到这种题目。来，在这个时候，他把什么呢？他把 x 轴换成度 c， 而 y 轴它换成度 f， 所以这一个点就会变成什么？这一个点就会变成0度 c 的时候，度 f 要等于32，对不对？所以它往上延伸上去之后，度 c 等于100的时候，度 f 会等于212，对吧？所以呢，项目标换算实际上它跟2元一次方程式是有关系的 ，OK 吗？所以它其实只是一个变化上层等比例的东西，有没有问题？所以呢，我们5之1呢，其实主要重点就是在讲这个东西 ，OK 吧？好，那呢我们再复习一下我们上次讲过的东西，叫做热量。所以啦，记不记得热量的定义？不记得定义没关系，但是公式要记起来。来，还记不记得什么叫热量？热量指的就是能量的一种形式，它的效果是干嘛的？它的效果是要让东西的温度上升，或者是让东西的状态产生改变，对不对？所以要么温度上升，温度下降，不然就是状态产生改变。所以我们说，一个物体温度如果上升，代表它肯定有得到热量，对吧？那么如果一个物体温度下降，代表它肯定有放出热量。可是有些时候物体得到热量的时候，温度
见的会上升。为什么？因为它会把拿来的热量拿来干嘛用？拿来作为变态用，也就是状态上的改变。譬如说像0°C 的冰变成0°C 的水，温度有没有变？没有。可是它的状态从固态变成了液态，从低能的变成中能的嘛，对不对？有印象哈？所以我们说啊，对于热量，我们呢，科学家经过实验呢，经过很多实验，来，我们说，如果今天这里有一杯水，它100公克，这里有另外一杯水，它200公克，所以呢，这里啊，一样都是20°C， 我要把它煮到沸腾，煮到沸腾就是多少？就是要煮到100°C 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说哪一杯比较快到100？小杯的嘛，对不对？小杯的它比较快到100，那大杯的比较慢到100°C， 可是花的时间会差几倍？会差2倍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观念是怎么来的呢？我们说，如果我们用一个热去加温它，一样的热源去加温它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我给的时间，我燃烧的时间越久，代表它可以给它的热量就会更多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如果这个时间要更久，代表它获得的热量又更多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说啦，在一样的温度变化下，质量大的东西想要改变一样多的温度，它就要吸成正比量的热，可以接受哦。所以来，那开始给数字咯。所以如果这一杯水从20°C 加热到100°C， 它要花上10分钟。所以那这一杯水多2倍，一样要从20°C 到100°C， 它就要花几分钟？对，它就要花20分钟，对不对？可以接受哦。所以我们也可以说，那如果今天呢，我这一杯是什么样子的呢？我这一杯水一样是100公克，只是呢，我只想让它从20°C 上升到60°C， 所以在这里啊，我们说，这里的温差是加80°C， 而这里的温差只增加了几度 C？ 只增加了40，所以来，那用同一个火去加热，请问它要加热几分钟？我温度只需要上升到1半，所以就跟煮牛排一样，全熟如果要煮10分钟，理论上5分熟就要煮1半的时间，对不对？所以在这里它上升80°C 要花10分钟，所以一样的水，一样的火，它只需要上升40°C， 它所需的时间就只有1半，对，也就只有5分钟。所以呢，我们把这些观念把它整理起来，就会得到我们说的这个公式，叫做 H 等于什么 ？N 乘上 delta T。那因为科学家们他们最喜欢拿我们都拿得到的东西作为基准，所以他们这一个 M 指的是什么的 M？ 指的是水的质量，对不对？而这个度，这个呢 delta T 它用的温差单位用的是度 C， 对吧？所以简单的说，你1公克的水，它要上升1°C， 它就需要几卡？它就需要几卡的热量？它就需要1卡路里的热量 ，OK 吗？所以如果你的水越多，2公克的水上升1°C， 它就需要几卡？对，它就需要2卡。所以呢，3公克的水，如果今天它要上升2°C， 它就需要几卡？6卡。它就需要6卡，对不对？可是问题来了，那我们说，今天只有水4公克0°C， 来4公克0°C 的水有没有热量？有。来，因为我们上次其实来不及讲这个东西，所以我们今天把上次的东西讲到这里，接着继续讲。来，那我们说呢，4公克0°C 的水到底有没有热量？
有，那是多少？不知道，为什么不知道？因为呢，来在这里记住了，热量这个东西啊，因为你们国一有学过，你们国一学的热量刚好是食物营养的热量，像什么1公克的淀粉，跟着1公克的糖类，它可以产生4大卡的热，对不对？4大卡就是4000卡，所以1公克的蛋白质也有4大卡，1公克的脂质可以产生9大卡，所以呢。那以我们一般营养学我们一般营养学在说的热量，它们的热量指的是把东西拿去烧，烧完之后看可以让水温升高多少，升高多少之后乘上这个水的质量，他们就可以知道说这个食物的热量有多少。所以呢，在营养学中，我们说的热量指的是食物被我们消化、吸收。然后经过新陈代谢把它燃烧掉之后，它可以放出来的热。所以在营养学里面，水是没有热量的东西，对不对？维生素、矿物质还有水，这3个是没有热量的嘛，对吧？可是实际上呢，我们这里讲的热量呢，是物理学上的热量，跟营养的热量又不一样。那在物理学上的热量呢，我们说4公克0度C的水，它有热量，只是多少我们不知道。但是我们可以知道说，4公克0度C的水，它的热量一定比谁少？一定比4公克1度C的水还要更少，对不对？而且少几卡？少了4卡，对不对？可以接受哦。所以在这里特别注意啦，为什么呢？你们课本很喜欢写 H， 但是我超讨厌写 H， 我反而喜欢写 delta H， 因为 delta 代表有相差的意思。所以呢，你只有一个质量，只有一个温度，你是比较不出热量的。你必须要有质量，而且还要有温差，你才有办法比较出热量 ，OK 吗？所以呢，那人家如果问，4公克1度C 的水跟3公克1度C 的水，谁的热量多？谁的热量少？这个有没有办法比？实际上也没有办法比，因为热量的差异这种东西只能自己跟自己比，所以它必须是同质量下才可以比 ，OK 吗？所以呢，它在同质量下，而且呢产生了温差，所以这里才要用delta T， 它才有办法拿来比较热量，对不对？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来，所以呢，我们上次呢大概把热量的部分讲完了，所以新同学这里有没有什么问题？好，所以这可以理解吧？因为你们以前应该也讲过类似的东西，好，因为以前在国应该有讲过那个，这里如果放一杯水，然后这里给它插一根头刀，然后把头刀放火拿来烧，然后烧完之后就可以知道水温上升多少，就可以知道一颗土豆的含热量有多少，对不对？有做过这个实验吗？至少题目中有看过这个实验，有吧？为什么我都没记忆了？都没记忆了。有吗？代表你国一过得太开心了，因为太开心所以都忘记了。好，所以呢到这里呢，如果没什么问题的话呢，我们呢就可以知道说像热量呢，它最爱考的东西其实不外乎。